今天过来修一个洗衣机，用户说这个洗衣机12故障代码报警不工作，一会儿咱们就通上电测试一下，看看是不是用户所说的问题。打开电源以后，咱们把它设定到洗涤模式，然后调节好水位。这时咱们按启动按钮，大家可以看到显示屏直接就出来12故障代码，洗衣机也不进水。像这种问题，大部分洗衣机出现12的故障代码都是门控开关坏了。再次测试脱水模式，按启动按钮还是报12故障代码，这说明洗衣机确实有问题了。这个洗衣机的品牌是韩电的，这个牌子不多见，出现12这个故障代码应该也是门控开关的事，要不就是脱水不平衡的开关出问题了。现在洗衣机的上盖已经让我打开了，首先找到门控开关，然后给它拆下来。这个门控开关就是个双金属片，因为洗衣机在卫生间用，所以时间长了，金属片的触点容易生锈，造成导电不良。首先咱们要看一下塑料压杆有无折断，有的是门盖上的压杆折断了，压不到门控开关，这个盖是完全没问题的。那么下一步咱们随便用砂纸打磨一下触点就可以了，因为时间长了，这个触点上会结一层铜绿，打磨光亮以后导电就没问题了。一会儿咱们把门控开关重新安装上，测试一下洗衣机还报不报12故障代码了。安好以后再次通电试机。首先咱们还是把洗衣机设定成洗涤模式，调整好水位以后按动启动按钮，大家可以看到洗衣机可以正常的进水了，也不报故障代码了。由于用户家的卫生间比较小，洗衣机就放在马桶旁边，而且洗衣机的上方就是热水器，每次洗澡的时候水都能浇到洗衣机上，所以时间长了，洗衣机里边特别潮湿，里边的部件很容易生锈。水放完以后，大家可以看到洗衣机可以正常的洗涤。现在咱们关闭洗衣机，然后重新打开，设定成脱水模式，试一下甩干好不好用。设定完以后，按动启动按钮，甩干也完全没有问题，洗衣机开始排水了。看洗衣机的排水量特别大，应该用不多大一会儿就能甩干了。水排完以后，洗衣机开始甩干，完全没问题。这样这台报故障码的洗衣机就维修完毕了，什么配件也没换，用砂纸打磨一下就修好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